是玉林啊，福棉机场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5A 级景区呢。过来看飞机起降的人非常的多啊，人山人海。玉林福棉机场到底有何魅力，能够吸引这么多人过来观看呢？我们一起去看一下。这些都是从这个网红坡上看飞机下来的游客啊，太夸张了吧！这队伍是一眼望不到头啊。看一下这边啊，航空爱好者不分性别、不分年龄啊，拄着拐杖也要过来看飞机啊。这里又有一个拄着拐杖过来看飞机的老人啊，哇塞！看一下前面的山坡啊，山上密密麻麻的站满了人，这也太夸张了吧！玉林福棉机场有这么火吗？太不可思议了！山坡上全是看飞机的人啊，这是第一次看到这么多人一起看飞机的啊，哈哈。快到山顶了，我们也来看一下这个飞机啊。哎，好像有飞机过来了，大家都跑起来了，赶紧上去一睹为快啊！真的过来了一架飞机啊，降落了一架飞机，海航的波音737啊，正在向这个候机楼开过来。过来晚了，没有拍到它的降落过程啊。我看了一下啊，它等下还要飞往这个深圳，等下我们可以拍一下它的起飞全过程。现在这个山坡上已经站满了这个围观的游客啊，都在等待着这架飞机起飞。这个场面太壮观了啊！网上相传玉林福棉机场万人接机、万人送机啊！不知道的还以为是来了哪个大明星呢。所以大家如果想体验一下这个明星般的待遇的话，可以来到这个玉林福棉机场啊。现在这个机场的廊桥上已经看到有人在登机了，这个飞机很快就要起飞了。飞机现在开始由这个牵引车推出这个停机坪。那个发动机很响的哦，那个车。爸爸，那个还没动力好强的。你好了吗？对了。看着很小很小，一个人都不太高，其实这么拍一下，拍一下。啊，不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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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嘛，你知道吗？你唔走啊？我不会的。来啦！我打不了。那边去了。牵引车脱离这个飞机，
机场的拜拜员做了一个拜拜的手势。飞机现在开始滑行，滑向这个起飞跑道。现在开始加速滑行起飞。飞机起飞了，好多人在送机啊。 给大家看一下啊，这就是来到这个玉林福棉机场接机送机的游客啊，这样的场面太壮观了，我觉得这个不输5A级景区啊。好了，这个视频就给大家拍到这里，记得点赞关注，拜拜。